季节交替之下，现在有不少小朋友挂病号，晚上咳个不停，家长很担心。而最新一期小儿科期刊研究显示，小朋友夜咳睡不好的时候，其实喝一杯蜂蜜水可以舒缓咳嗽。国内的小儿科医师就强调，不管是蜂蜜水或者是温水，都可以暂时舒缓症状，但是这只是针对一般感冒有效。如果是过敏和气喘儿，最好还是要找医师对症下药。小朋友咳不停，晚上睡不好，该怎么办？蜂蜜水可能有帮助。最近一期小儿科医学期刊上，一篇研究针对一群1到5岁因为上呼吸道感染而夜咳的小朋友，分为2组，一组睡前30分钟喝10公克蜂蜜，另外一组只喝安慰剂，然后请家长回报咳嗽以及睡眠状况。结果发现，不管喝什么，咳嗽都有好转，特别是喝到蜂蜜水的小朋友，家长特别有感觉。会甜甜的感觉，让你喉咙很舒服。就像我们有时候会吃喉糖，喉糖里面也是含有一些让你比较舒缓的效果，有点甜甜的啦，有点凉凉的啦。国内医师指出，喝温水也能暂时舒缓咳嗽。小朋友咳嗽最好先找出病因，再进一步处置。像是蜂蜜水就比较适合一般感冒。而医师提醒，这可不代表咳嗽可以吃甜食，两个不能画上等号。主要是部分甜食添加色素、香料，恐怕会诱发过敏性咳嗽。然而，咳嗽糖浆也不能乱喝，以免越喝越糟糕。像气喘的病人，你给他吃什么 codeine 的那个镇咳药啊，那么都可能对那个气喘造成恶化的一个效果。中医认为蜂蜜水带点凉性，可以降发炎，不过1岁以下的小朋友绝对不能喝，恐怕感染肉毒杆菌。想要舒缓咳嗽，最好还是找医师对症下药，缩短病程。TVB 新闻徐国恒、许庆云台北报道。